遍的渔获，各式的海鲜。老饕姐，你们猜出我们来到什么地方了吗？没错，就是广受宅爹郎好评的海产店啊。哇塞，看这满桌丰盛的海鲜料理啊，我妈迫不及待要先请我们黄老板为我们做解说一下。黄老板你好。黄老板觉得啊，我第一道菜要先吃什么比较好？应该先由我们的台式的青瓜米粉开始，它也是寻古法这样下去做。我知道那个啊，你们那个青瓜嘛，自然鲜甜的香味在我嘴巴里面，然后我发现啊，你们料很多哎，哇，吃起来那个层次非常丰富，很顺口。那这一道是什么？这是蚵仔煎，是每天现捞的吗？对。好新鲜哦，而且我吃到那个它蚵仔本身那个鲜甜鲜甜的味道，然后还有感觉那个海洋在我的嘴巴里面散开来，好新鲜，果然是现捞。你可以再试一下沾瓦萨的那种味道，小心哦，很呛。很呛吗？没关系。有一点呛，不过它那个呛味道刚刚好，因为它那个蚵仔本身的鲜度就很够，所以你不会被它那个瓦萨米的呛味给带走。对，哇，真的很好吃哎！这道菜看起来好酷哦。它是全台独卖的哦，很新鲜的白带鱼，我们把它做这样的料理。哇，它直接脱落了哎。对，好嫩哦。它是新鲜才可能这样。我要走了啊！你等十分钟。它的鱼啊，鱼肉肉质非常的细嫩，加上你们那个那特制的那个酱嘛，对不对？哇，把它的鱼肉的味道又提升了一层，真的好好吃哦。那这一道啊，它叫什么名字啊？这一道是我们店里面也算是招牌，招牌菜之一。对，现在我们这样在做这一道菜，还是把它保有台湾的那种锅渣味。你看鳗鱼看起来好像很肥美耶，它的鳗鱼啊真的很嫩很嫩，有点 Q 固，而且你们的米糕啊那个香气非常十足。老板问你，我们是不是先把鳗鱼烤过之后，然后再放入米糕里面？对，再一起蒸。难怪它的米糕有鳗鱼味道这么好吃，它是几乎是来这边的客人都是必点。观众朋友啊，偷偷告诉你们，还有很多好料是少鱼没有吃到的，像是煎面线、水皮烤鸭等等，等你们自己来品尝，就知道什么叫人间美味了啦。